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部警察利用毒贩以暴制暴的犯罪电影《边境杀手》。凯特是一名非常正直的 FBI 女探员，在一次远赴亚利桑那州边境解救人质的行动中，发现涉案房屋的墙壁夹层里竟然暗藏了几十具尸体，就像一个尸体陈列馆。就在他们清理现场的时候，埋在房屋附近的炸弹突然爆炸，两名队员当场死亡。据调查，这些事件都与边境最大的毒枭老孔有关，受到这起案件的震动，凯特自愿加入了 CIA 探员老马带领的特别行动组。行动组还请到了一个熟悉毒枭的前任卧底特工阿力。老孔的得力手下迪亚有一个弟弟在墨西哥落网，他交代了迪亚与老孔的关系，并说出了一条美墨之间的秘密运毒通道。行动组赶到墨西哥，准备将他押送回国。返回美国途中遇到一帮毒贩拦截，阿力在没有任何上级指示的前提下，不逮捕不审问就将毒贩全部射杀，进入墨西哥边境。凯特发现这里的毒贩很猖獗，各个毒品组织之间互相争斗，炮火不断，根本没有秩序可言。随后行动组抓了几名和老孔合作洗黑钱的人，想要迫使老孔召回迪亚。通过跟踪，迪亚顺藤摸瓜抓到老孔。老马一连串的越界行为引起了凯特的强烈不满，他在酒吧喝酒的时候遇到一个看对眼的男人，然而约会过程中差点被干掉，后来才知道这是毒贩派来报复的人。此时凯特才意识到自己一直被老马和阿力利用，他指责老马是情报部门的，根本没有执法权，而他完全是借助自己的权限来达到打击毒枭的目的。老马很坦诚地承认了，只怪凯特自己太傻太天真，但这种激进的做法跟依法办事的凯特根本背道而驰。正在这时，老孔边有了动静，迪亚正动身回墨西哥，行动小组通过那条秘密通道潜入墨西哥，很快清理了通道内的许多毒贩。阿力首先发现了一个帮毒贩销赃的黑警，他二话不说打死了毒贩，劫持了警察。这时凯特冲进来阻止他，阿力人狠话不多，直接对着凯特开了一枪就扬长而去，所幸打在他的防弹衣上，并没有危险。凯特十分愤怒地找到老马，一拳打过去，质问他到底在干什么。老马告诉他，他真是个傻白甜，一个老孔倒下去，千万个老孔站起来。边境的毒品交易是杀不绝的，只有用一个我们能控制的人有组织地进行管理，才能使这个地方秩序平稳，听起来好有道理。而这个选中之人就是阿力，他本就熟悉毒品生意，他的妻女又死于老孔之手，只要警方帮他解决仇人，他就会受警方的控制。镜头一转，阿力根据被劫持警察提供的线索找到了迪亚。阿力一脸狠辣的气质瞬间让迪亚认了怂，乖乖地交代了老孔的住址。阿力来到老孔家，发现这个传说中的大毒枭竟然也有妻儿，此时正围坐一桌吃饭。老孔似乎早就对今日的局面有所准备，表现得很淡定，但没想到阿力根本不想跟他谈什么条件，直接打死了他的妻子和两个孩子，接着告诉他这是替自己的妻女报仇，说完就结果了老孔。之后阿力找到凯特，逼他签下一份执法授权书，想以此洗白他公报私仇的行为。凯特当然知道这是不合法的，但眼前的阿力对控制者的位置显然已经志在必得，就算自己不答应，他也会杀掉凯特，再去找一个合理的借口洗白自己。凯特在胁迫之下签了字，在阿力走后，他从阳台拿枪对准阿力，但迟迟没有扣动扳机。也许他已渐渐明白老马所说的那种秩序与稳定，杀掉一个能稳住局面的人，可能换来的是另一波更为严重的混乱。在经过了强烈的思想斗争后，凯特慢慢地放下了手中的枪。电影的最后，墨西哥的边境恢复了平静，女人们带着孩子在玩耍。正在这时，远处传来一声凄厉的枪响，划过天际，打破了平静的气氛。枪声象征着混乱和杀戮依然存在，因为在毒品肆虐的地方，根本不存在真正的平静。所谓的那个能控制局面的人，也只不过会成为另一个制造惨案的罪犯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